荣都新 BOSS 居然还能爆金，难道是传世武装？没错，就在体验服的烽火荣都10进阶的钢爪安德烈正式下岗。等我们赶到曾经的 BOSS 店，就能听到一阵哭声。没错，这个声音就是新 BOSS 巨锤萨利。来到窗边就可以看到他的真实模样。不过我倒是挺好奇，这位10进阶的新主宰爆率究竟如何呢？一起来试试吧。这伤害是真的高，好在这个 BOSS 没有护甲，刷起来还是很轻松的。传说不是，就连10进阶的小 BOSS 也能爆金了？难道是新传世武装战连碎刃 MG3 玄铁和7级头？有没有搞错？不对，我记得玄铁不是红色品质吗？难道说这是传承武器？注意到被衬衫很奇怪了 MIDI 托拉库米卡坐落在那边其他好凶心的踩着听歌 Drop your hands up 今天就够气了